末世来临，每个人的手碰到的最后一样东西将会变成自己的异能物品，而我最后碰到的是我赖以生存的数位板。肚子饿了，我的画笔可以画出美食；极寒气温，我的笔刷可以绘制出顶级保暖装备，甚至还可以画出豌豆射手来对抗丧尸群。我重生了，回到了末世来临前的1个小时。来不及细想，我直奔最近的数码城，打开付款码时，语速极快。我要那款最新的、屏幕最大、功能最全的旗舰级数位屏，不用看价格，速度，谢谢。店员乐得合不拢嘴，热情地将巨大的包装盒递给我。就在我要付款之际，一只手按住了我的付款界面。马小亮，你脑子坏掉了吧？你给人当枪手画画1个月才赚多少？买这么贵的板子干嘛？转头一看，是我的前男友郝札以及他的御用模特茶朵朵，也就是前世吸干我的灵感，最后故意将我推入丧尸群的2个人渣。眼下绝对不是争执的时机，我憋住一腔怒火，尽量冷静下来。郝札，我的钱怎么花，与你无关。那可不行啊！你这个人太乱花钱了，以后怎么把我画出成名作？难道指望我养你？我得替你保管好钱才行。我毫不迟疑地说：我们现在就分手，赶紧把手拿开。郝札不由一愣，随即暴怒：你居然为了买个破画板要跟我分手？马小亮，没想到你那么自私。你看看人家朵朵，为了艺术献身，多节约朴素，还不赶紧学着点？他身旁的茶朵朵撒娇似的道：札哥，你也别说小亮姐了，她就是个画图工，不理解你搞艺术那么辛苦，当然不会像我一样体贴你了。我翻了个白眼，突然想起距离末世只剩下30分钟了，懒得应付眼前这2人，于是赶紧抢回付款码结账回家。到家后，我立刻连接网络，把市面上所有的高清材质包、3D 模型库、美食图鉴、武器结构图一个不落的全部下载，还有我常用的各种专业绘图软件，我也通通安装了下来。等我全部下载完毕后，时间也来到了末世前最后1分钟，熟悉的机械音果然在此时响起。末世来临，倒计时结束前，每个人的手碰到的最后东西，它将成为异能物品。机械声响彻在每个人耳中，我牢牢握住手里的压杆笔，按在数位板上，手心都渗出饱汗。窗户开着，我依稀能听到楼下有人叫嚷：这是哪个综艺节目联合电台开的玩笑？估计是附近的超市想出来的清货招数，懒得搭理，我还赶着上班呢。但如果是真的，别玩手机了，赶紧去找有攻击性的物品吧。随着倒计时结束，一股澎湃的能量瞬间涌入我的体内，数位板还静静待在我手上。我心念一动，紧接着一块巨大的半透明全息画布便漂浮在空中，我的数位板真的觉醒为异能物品了。我试探着拿起虚空中的压杆笔，在画布上快速勾勒了一个全家桶，上色渲染，下一秒，香喷喷的炸鸡就从画布中掉落在了我的面前。与此同时，画布角落出现一行小字：当日可具象化次数1%。我兴奋地感叹道：这也太棒了！没经历过末世的人根本不懂，能吃饱是多么幸福重要的事情。这时，郝札发来了视频邀请，一接通，他就迫不及待地指挥我：快点用摄像头对准房间转一圈。不清楚他打的什么主意，照办后，我便听到他那边传来得意的笑声：马小亮，怎么你房间里除了炸鸡，什么吃的都没有了？我跟你说，既然我们都能拥有异能，外边的动植物一定都会变异，现在就算出去囤货也来不及了。听起来你似乎囤了很多吃的。郝札将摄像头对准房内转了一圈：这也多亏了你，上次你不是说把画室搬我这儿来吗？把买的零食地址都改我这儿了，有了这些吃的，我最少能撑半个月。所以你打这个电话是要分我吃的？你休想！茶朵朵冲到镜头里：谁让你跟札哥那么有才华的男人分手的？现在就别指望他保护你，也别指望我们会分你吃的。他洋洋得意地笑：我们的异能物品可是美工刀以及喷火枪，你的是什么？我看了下周围，随便编了个物品。机械声响起来的时候，我正在收拾东西，手里抓着一张素描纸。茶朵朵轻蔑的笑声传来：纸？你的异能物品居然是一张破纸，21撕就碎吧。他还想张嘴嘲讽什么，可这时视频自动挂断了。我被拉到了一个群里，这跟普通的群不一样，因为人数一直在猛增，已经破万了，而群名就叫 A 市官方通知群。莫非有人的异能物品是通信基站相关？稍后的群主发言证实了我的猜测。大家好，我是官方宣传部的小王，我的异能物品是有关通信功能的，可以将一个区域范围的人拉入一个群，为便于发布官方通知，也让各位第一时间知道外界最新情况，所以拉你们进群。我们部里有位同事在倒计时结束时恰巧抓着外卖单，因此他可以将物资按照群名片精准投放，所以现在请各位修改一下群名片，格式为自己的名字加上异能物品，如张三锤子。每个改完群名片的人都将会得到我们官方提供的简易物资，请大家不要惊慌，我们一定尽量保证物资供应，预计每3天提供一次。大家纷纷听话改名，我想了想，把群名片改成了马小亮素描纸。只不过几秒，一个超市袋子就凭空出现，我看了下，是一箱方便面、几瓶水，还有一些蔬果。这时，茶朵朵迫不及待艾特我以及群主：有些人的异能是来搞笑的吗？有异能的素描纸可以怎样？能画饼充饥吗？想问一下负责人，像这种异能物品，没用的人也会分配资源吗？郝札也冒出来说：末日丧尸随时可能出现，以后打怪肯定还得靠我们这些拥有攻击系异能物品的人。
我建议按照异能物品的厉害程度来划分物资。人性自私，群在短暂的安静后，不少人附和。说的没错，谁贡献大，谁才应该拿得多，不然我们打怪那么辛苦，到时候没体力了怎么办？给他们这种异能没用的人分配点物资也行，但是他们拿多少就应该给我们双倍。群主小王不知道忙什么去了，没有立刻出来回复。然而这时群里弹出几条新提示：赵雷马桶揣子试图修改群名片失败，扣除群积分1分，剩余9分；孙菲菲指甲剪试图修改群名片失败，扣除群积分1分，剩余9分。想来是群主设置了群名片只能修改一次，防止别人将异能物品改来改去。可这群积分又是什么东西？接下来却有人将矛头对准了我。是你得罪了那个茶朵朵吧？你们自己的恩怨能不能私底下解决？现在害得我们这些无攻击异能的人都要被连累。你识相点，自己滚出群吧！我很猛，我招谁惹谁了？我正要打字反击，群主发言了：每个人都拥有平等分配物资的权利，请勿在群里挑事，违者即可逐出群。每人的默认群积分为10分，违规扣分，做出贡献则可加分，日后可用来兑换物资、武器等等。群内又安静了，有人小心翼翼地问道：群主，我们能自己出去采购物资吗？原则上官方没有限制大家的自由，但据可靠信息，外界并不安全。我们的建议是尽量避免外出。群内一片哀嚎声。谁都没想到，一眨眼功夫却变成了末世，莫名有种悲凉的氛围感在群里蔓延。我抬头看了看窗外，此刻是晚上7点半，思考了片刻，我还是选择私聊了小王。8点开始会降温，每小时降温2度，您可以通知大家做好保暖措施。小王立马给我拨来了语音通话，声音难掩的激动。请问您的异能物品是跟预知相关吗？我之所以知道这些是因为我是重生的，但知道的这么仔细还有一个原因，我的数位版系统里自带了天气预报插件。我否认道。也不是，就是刚好能看到环境数据。前3天温度最低会降到零下50度，第4天开始又会进入高温模式，连续3天逐渐升温，直到50度，第7天是暴雨。我暂时只能看到1周的数据。非常感激您提供的情报，如果证实是真的，我立刻给您加群积分。他很快在群里发了群公告，并告诉大家这些信息都是我提供的。另外考虑到物资互换需求，也在群功能里添加互换按钮，群内可自由交易。不少人对我道谢，大部分人家中都备有厚棉被以及保暖衣物，只有少部分刚从外地来是还没采购的，则在群里发布求购信息。我出1万，求购2床8斤以上棉被以及厚棉衣2件。我出3瓶水加面包、牛肉干等求换厚棉衣1件。我原本不想理会太多，但其中一条信息引起了我的注意。各位叔叔阿姨，我家只有我跟奶奶2个人，我们家没有厚被子，零花钱一共存了160块钱，谁可以卖我1床厚被子吗？发消息的是个男孩，我看了下他朋友圈，全是些小学2年级的奖状和跟奶奶的合影。确定消息真实后，我打字加个好友发我定位，那边激动的一直道谢，谢谢姐姐，谢谢你。很快下面有其他信息弹出，美女，你被子卖得这么便宜，我出价500卖我。我出1000。好闸又跳出来蹦跶了。小亮，你素描纸异能物品，该不会是能画出毛毯或者棉被吧？怎么想趁机炒作你的破纸？大家别被这个女的骗了，明明是素描纸异能，怎么突然又知道1周的天气信息？摆明是骗人的。还有刚才那个求助信息以及接着抬价的，肯定都是他小号自导自演。不少人相信了好闸的话，群里接二连三冒出几个人在那骂我。不是大姐，有没有良心？都末世了，你还想着发灾难财？要是真有极寒天气，你能那么好心100块就把棉被卖了，骗谁？我被气笑了，我好心提醒天气信息，让大家多个防范，却平白无故得到一顿骂，我能受得了这气？我噼里啪啦打字回复，说的好像我求你们买似的，给的提醒你们爱信不信。那些说我是骗子的，你们可千万别买棉被，我倒要看看，到时候是你们的嘴硬，还是冻僵的身体更硬。那几个人很有骨气的直接在群里放话，行，我们才不买。很好，回头被冻成冰雕的时候也能那么有骨气。过了一会，消息提示有新好友添加，我点了同意，原来是刚才那小男孩。他礼貌问好后，迅速给我转了钱。姐姐，您在哪里？我惊讶地问他，群里都那么说我了，你不怕我是骗子吗？不怕，我奶奶年纪大了，我不能冒险。倒是个孝顺孩子，我让他把地址发给我，而且我没有点收款，这钱你留着，等末世结束你可以买点吃的。小男孩发来地址后不断的道谢，我提起笔，在画布上调出棉被的素材，渲染完成。可当我输入小男孩的地址准备导出时，系统却发出警报提示，警报，目标距离过远，无法直接具象化。我愣住，又试探性的选择了我自己的坐标，下一秒后被子便出现在面前，画布显示已使用次数为1，以及一行小字，超强绘图引擎，仅限本机操作，谢谢配合。我很快接受了这个设定，苦恼地打量起身旁的被子，这个应该可以给小男孩送过去，但是该用哪个功能？我正准备用群交易功能时，突然灵光一闪，我试探性地喊了一下，画家助手，我在。一道智能 AI 虚影在屏幕角落显现，
哪个功能可以帮我把画好的被子送给别人？稍等一下，画家助手正在帮您查询，您可以用您板子上的云端共享功能。我点开一看，惊讶地发现云端共享选项里竟真的有一个实体传输功能。我试探地点了发送，又将摄像头对准棉被，棉被一下便化作数据流消失不见。下一秒，小男孩发来语音消息，声音满满的激动兴奋。姐姐，我就看到咻的一声，这棉被就出现在我们家了，你好厉害！我笑了笑。收到就好。结束聊天后，我用绘图软件又给自己画了一大堆吃的，先是热乎乎的奶茶，各种口味来一杯。落笔后我发现，只要是同一个图层的物品，不管画了多少数量，在当日可具象化次数上仅统计为1次。我将每种口味的奶茶挨个喝了一口，满足。真没想到我这个没钱又苦逼的画手，竟然在末世里实现了奶茶自由。光奶茶自由怎么够？想起以前因为赶稿以及被好炸剥削而搁置了品尝各地美食计划，因此试探性的调出了别的区域的美食图鉴，散发着滋滋香味的还在滴着油的烤鸭便落在了我的餐桌上，少不了最爱的火锅，还有糖醋排骨。我看着满满一桌子的菜，感动的想哭。晚餐随便便靠画笔解决了。我舒服的靠在沙发上，随意翻看着群里信息，大部分都挺简陋的，只有一条挺凡尔赛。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出门，只能省吃俭用了。配图是奥龙、帝王蟹、鹅肝等等，不错。我又抄了一份作业，火速提笔作画。看着当日使用次数显示15/100，我突然理解了末世前有钱人的苦恼，吃不完，根本吃不完。那人还晒了室内豪华的装修，金碧辉煌，无不透露着有钱讯息，还顺带晒了下自己的储藏室，食材丰盛，足以让群里的人眼红犯罪。我摇头，末世了还炫。按道理群里觉醒了厉害异能的人应该不少，但大多数可能都跟我一样，备注名字时都选择把自己的能力隐藏了起来，免得被别人觊觎。群里安静了几秒，果然有人阴恻恻的开口：这位兄弟，您看起来家底丰厚，不知道地址在哪里？等末世结束了，方便参观下吗？那人直接甩了定位出来。好家伙，这是最奢华的别墅区，有钱人。以为我钱多人少？笑话！实话告诉你们，倒计时结束时，我握的是房产证。这座别墅只认可我是主人，外来者不怕死的，可以尽管来试试。大概是怕我们不信，他还发一下监控画面，大门口一只小鸟刚撞到了门把手，电光闪过，小鸟瞬间被变焦黑了。群里人立马恭维道：有钱人思维跟我们就是不一样，佩服佩服！早知道我也拿房产证了。人家是豪宅，觉醒后成为异能物品的等级，能跟我们这些普通房子一样吗？片刻后又有人问：你们有没有觉得好像比刚才冷了一点？是有点。不会真像那女的所说，会降温到-50度。那我们真的得好好感谢小姐姐及时提醒。茶朵朵见不得有人夸我，有点常识好不好？入夜了，温度本来就会下降。好炸也跳出来了。这个马小亮是我前女友，十足一个没才华还爱慕虚荣的女人。今天刚因为想买个昂贵数位板装样子，估计这会正缺钱，就想着忽悠你们。原来是这样，那真的心黑了，没良心的玩意。我懒得跟他们吵，因为我正忙着在画布上绘制发电机、空调、暖炉等各种取暖设备。然后新的问题来了，这么多东西家里放不下了怎么办？这时 AI 画家助手被自动召唤了出来。检测到您板子上有安装专业软件梦想家园设计大师，该软件有房屋一键渲染功能，您可以设计好软件里面的房屋，点击应用便可覆盖到现实里。我被这巨大的惊喜砸昏了，反应过来后，我手指在软件里一顿操作，很快我在软件里绘制了一间自己梦想中的堡垒别墅，然后按了下渲染应用按钮，顷刻间跟图纸上一模一样的别墅取代了我那原先的一室一厅。页面显示当日可渲染次数1%，我忍不住热泪盈眶。谁能想到我熬夜画图背负巨额房贷才买到的小房子，眨眼就变成了以前想都不敢想的别墅，还是随时能免费升级的。还等什么？我赶紧在屋里安排上各种保暖、降温、防虫、检测、攻击以及防御设备。到了半夜，我享受的品尝的食物面前是热气腾腾、香气扑鼻的火锅和烧烤。瞄了眼窗户外边的雾气，随口问了下画家助手实时温度。此时室外-30度，室内20度。打开群消息，已燃炸锅。都是听信了你这女人的话，我们才什么保暖措施都没有准备。我们一家4口现在冻得话都说不出来了，你给我滚出来！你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。然而茶朵朵跟好炸两个人装鹌鹑，一言不发。小王跳出来了。据别的途径得到的确切消息，温度确实如马小亮所说，将会持续下降，请大家注意保暖。群功能里的互换按钮无使用限制，大家可以自由交易。随即系统提示马小亮的群积分增加20分，目前为30分，官方都证实了。这下群内更炸了。无数人艾特我问有没有多余的棉被，还有些人甚至发起了小作文痛哭家里老人小孩体弱，看起来可怜的不行。我将手机屏幕投射到了数位板上，就在画面同步的瞬间，数位板自带的色调分析功能自动运行。这本是帮助画家分析画面冷暖色调的工具，但在末世里，它竟然能透过文字表象提取出发言者隐藏的情绪色谱。旁边还有说明，情绪是暖色调可以正常交流，冷色调至暗黑色建议远离。我看了一眼，
那个小男孩是纯净的暖黄色，而那几个嘴上抹蜜的家伙，头像旁全是一片浑浊的黑紫色，恶意爆表。我干脆利落拒绝。不好意思，被子只够我自己使用，爱莫能助。这几人秒变脸，怒斥我小气。而此时郝札也舔着脸打来了电话。马小亮，如果你给我画几十条毛毯，我就跟你和好，也不计较你之前乱花钱的事情了。我慢悠悠的道。你真的是哪里来的脸？以为你直末世的保暖工具？行，我算是认清你了，我不白拿。我拿6个面包跟2瓶水来换几十条毛毯，这下可以了吧？速度快点！他料定我不会拒绝。你那只剩1个炸鸡了，怎么熬过接下来的几天极寒天气？也就3天，说起来还是你赚了。那边还在不停的叨叨。不行，仔细想想我还是亏了，还是给你3个面包跟1瓶水，你赶紧把毛毯送过来，我这边都快冷死了。我呸！我付钱买的东西，现在又拿来跟我换，还你占了大便宜的样子，2个字，不换。思索掂量了下目前别墅的防御设施，我将火锅跟烧烤以及水果、奶茶各种美食都拍了照片发过去。姐画得出来。果然那边传来了2人的惊呼声。马小亮，你怎么有那么多吃的？还有你的房子怎么变豪华别墅了？我只回答与你无关。郝札迅速换上讨好的嘴脸。小亮，之前是我不对，你是我最有才华的缪斯。之前我生气不是不让你买板子，而是觉得应该是我买来送给你才对。我听着他瞎扯，似笑非笑。是吗？那你怎么解释你身边的茶朵朵？我好像听到郝札那边连忙将茶朵朵推开的声音，他撞到一旁发出闷响。然而茶朵朵却敢怒不敢言，连忙道歉：“对不起，小亮姐，我跟渣哥真的只是普通模特关系，你别误会。”郝札那贪婪的声音又传来：“小亮，你给我点吃的以及保暖的好不好？你最好了。”是不是一个大男人在那撒娇？我恶寒直接挂断了电话。然而突然外边传来了尖叫声，我连忙走到窗边一看，不由得心中一沉。丧尸还是出现了，不少人将拍到的视频发在群里，变异的丧尸在街上乱窜，看到人就乱咬，群内顿时人心惶惶。更令人惊恐的是小王接下来发的内容：丧尸是由人类变异的，相当于他也掌握了人类的异能物品，因此从现在开始，各位尽量避免交易，防止部分丧尸通过交易得知具体位置。像是印证小王的话一样，群里马上有人发出求救信息：救命！救命！这女的居然是丧尸，她现在就在我家客厅，刚吃了我们家保姆，谁能救救我们？群内人们惊慌失措。她是怎么进来的？她似乎有定位相关的异能，我们只是跟她交换了东西，她马上就传到我家门外了，那会不知道有丧尸，没有多想就开门了。只见她冲进客厅，一口就咬断了我家保姆的脖子。我们已经派人过去了，你们先躲进卧室，拿东西挡住门。我则轻描淡写的说了句：你现在就算开门出去，也不怕安全的很。有人骂我：你别添乱了，丧尸就在人家客厅，你还叫他出门，是想害死他吗？素描纸都不给我们的人，果然是没良心。我不慌不忙的接着说：因为那丧尸现在正在我家门口敲门。原本这家的防御系统就很强大，丧尸不可能进来的，但他不断的敲门声确实吵到我耳朵了。于是我在数位板上调出门口的监控画面，顺手开启了录屏功能。接着我选中那个正在疯狂撞门的丧尸，轻轻点击了一下工具栏里的橡皮擦，一键擦除。屏幕里门口的丧尸瞬间凭空消失，仿佛从未存在过一样，连渣都没剩下。我点击停止录制，将这段只有短短5秒的视频直接甩到了群里。视频发出去的瞬间，原本还在刷屏谩骂的群聊瞬间死寂，我的威慑力在群里短暂的达到了顶峰。那几个之前叫嚣最凶的刺头，看着视频里那诡异消失的画面，愣是没人敢再提一句抢劫。但我知道这只是暂时的，末世里恐惧总会被更大的生存本能压倒。正如我之前告诉群主小王的那样，极寒天气在肆虐了3天后戛然而止，但谁也没想到，老天爷翻脸比翻书还快，一场更恐怖的灾难正悄无声息地酝酿。第4天清晨，我被一阵奇怪的水声吵醒，我迷迷糊糊地从恒温被窝里伸出手，摸过放在床头的数位板，屏幕上红色的警报灯正疯狂闪烁，环境监测警报，室外温度急剧上升，当前温度15摄氏度，湿度98%，水位上涨预警。我猛地坐起身，揉了揉眼睛，15度，昨天这个时候还是零下40度，从极寒直接飙升到温暖的春天，且还在持续上升。3天累积的厚重积雪在短时间内疯狂融化，城市的排水系统早已在冰冻中瘫痪。现在的 A 市瞬间变成了一锅即将煮沸的浑水。我赤脚走到落地窗前，拉开厚重的窗帘，眼前的景象堪称末日浮世绘。原本白茫茫的世界变成了一片浑浊的黄褐色，低楼层的窗户已经被浑水淹没，水面上漂浮着各种垃圾。群里已经炸锅了，消息刷新的速度快得让人眼晕。救命！我家在1楼，水已经漫到脖子了，谁来救救我？2楼也不行了，水还在涨，往楼上跑啊！楼上的把门打开，让我们避一避啊！都是邻居见死不救吗？谁敢开门？谁知道你们有没有被感染？而且我家也没第二站了。我住在顶层的别墅里，
暂时不用担心水淹。但这座老旧小区虽然被我用梦想家园设计大师软件加固过内部装修，可整栋楼的地基能不能扛得住这种长时间的浸泡和冲击是个大问题。画家助手调出房屋的结构属性图，屏幕上立刻显示出整栋楼的3维透视图，底部的红色区域显示地基正在承受巨大的水压。既然变成了水世界，那就得换个玩法。我拿起压感笔，切换到建筑工程图层。我在房屋底座的位置新建了一个名为福利装置组的文件夹，并从素材库里拖入了一个2期稳固锚点系统和高分子气囊底座。点击渲染应用，整栋楼发出了一阵低沉的闷响，地基周围的泥土被一股无形的力量推开，巨大的气囊结构自动生成并充气。我的别墅连同整栋楼稳稳地坐在了这一片汪洋的最高点，哪怕水位再涨10米，我也只会随着水面上升变成了真正的诺亚方舟。处理完安全问题，我看着窗外的汪洋，突然来了兴致。画家助手调出渔具素材库。10分钟后，我穿着清凉的真丝睡衣，躺在阳台的沙滩椅上，手里握着一根由数位板具像画出来的全自动感应钓鱼竿，鱼钩甩在楼下的浑水里。这水里当然没有正常的鱼，全是些变异的长着獠牙的怪鱼。但我的钓鱼又不是为了自己吃。哗啦，鱼竿猛地弯曲，我按下自动收线按钮，一条半米长的变异黑鱼被甩了上来，在阳台上疯狂扑腾。我淡定地用笔在空中画了一个钛合金铁笼子，把鱼扣住，然后冲着角落里瑟瑟发抖的一只小橘猫招了招手。这是昨天洪水刚起时顺手用套索工具从楼下树杈上救上来的小家伙。吃吧，去掉了毒能，高蛋白。小橘猫试探着咬了一口，发现没事后便狼吞虎咽起来，而我则端起旁边刚刚画出来的冰镇西瓜汁，吸了一大口，透心凉。群里郝札发了一张照片，他和茶朵朵正缩在楼道的高处，周围挤满了同样避难的邻居，空气中似乎都弥漫着汗臭和脚臭味。该死的天气，这水什么时候退啊？朵朵身上都起疹子了，有没有医生？谁有药膏？我想洗澡，身上好痒。茶哥，我好难受。没有人理他们，这种时候要比金子还贵，谁会拿出来给一个陌生人？我看着照片，嘴角勾起一抹冷笑，反手拍了一张我的阳台，清澈的蓝天背景板，桌上冒着冷气的冰镇西瓜汁，还有那只正在啃变异鱼的小橘猫。哎呀，今天天气不错，适合海钓。群里死寂了3秒，然后爆发出一阵撕心裂肺的嫉妒和咒骂。他在钓鱼，我们在逃命，他在钓鱼。那只猫吃的鱼看起来比我昨天抢到的半个馒头都大。我想做那只猫，不想做人了。马小亮，你还有没有人性？大家都在受苦，你发这种照片炫耀？郝札破防了，直接在群里吼道：马小亮，你有闲钱一直钓鱼，不知道给我们送点物资吗？朵朵发烧了，你以前不是最善良了吗？你的良心被狗吃了吗？我回了个表情包，耐住他烧得旺一点，然后补充了一句：我的良心确实喂狗了，哦不对，喂猫了。至于你们，不好意思，不在投喂名单里。洪水的折磨只是前奏，真正的地狱在水退之后降临了。第7天，洪水终于退去，留下满地腥臭的淤泥和腐烂的垃圾。紧接着，太阳像个发了疯的火球，死死瞪着地面，气温突破了45摄氏度，并且还在向50摄氏度迈进。如果说极寒还能靠多穿衣服硬扛，那极热和缺水就是从生理上把人往死里逼。我不打算出门，因为我的别墅里有我画出来的中央恒温系统，保持着24度的凉爽。直到群里跳出一个新头像，打破了这种死寂。各位邻居，我是6栋的张强，我的异能是大功率抽水泵。刚才趁着还没干透，我把咱们小区地下蓄水池剩下的水都抽上来了。现在谁家缺水，可以来我这买，1瓶水换2包泡面，或者等价的黄金首饰、烟酒。垄断，末世里最恶心的不是丧尸，是垄断生存资源的同类。群里立刻有人骂道：那是公共资源，地下蓄水池是我们全小区的备用水源，你凭什么占为己有？张强发了一条语音，背景里有几个壮汉的笑声。凭我拳头大，凭我有异能，不想买就可着，反正我不急。这天热的能煎鸡蛋，我看你们能撑几天。很快，现实打败了尊严，不少人开始拿着家里仅剩的食物去6栋换水，甚至有人为了半瓶水不惜下跪磕头。郝札和茶朵朵也去了，我调出了小区的监控画面，正好对着6栋的门口。郝札手里拿着一块发黑的面包，满脸堆笑地递给守门的壮汉：大哥，换口水喝吧，就1口。壮汉嫌弃地看了一眼那个发霉的面包，一脚踹在郝札的肚子上。这点垃圾也想换水，打发叫花子呢，滚！郝札被踹得滚了2圈，趴在地上半天起不来。茶朵朵那张原本还算清秀的脸，现在因为脱水和暴晒，干瘪得像个老太太。她眼珠一转，突然拉住张强的手臂，试图挤出一个媚笑：强哥，你看我行吗？我以前是模特，只要给我水，让我做什么都行。张强上下打量了他一眼，像是看一块变质的猪肉，嫌弃地甩开他：也不撒泡尿照照镜子，滚！两人像丧家之犬一样被扔在脏乱不堪的走廊里，周围的人冷漠地看着，没人敢上前。我看着这一幕，并没有觉得解气，反而皱起了眉。这个张强有点太嚣张了，他不仅垄断水，还开始在群里威胁其他人交出物资，甚至暗示要组建小区护卫队，实则是想当土皇帝，强行征收保护费。最重要的是，那个之前买我被子的孝顺小男孩在群里发了求助：张叔叔，我奶奶中暑晕倒了，能不能收我1瓶水？
我家里真的没有吃的了，求求你了，我以后给您当牛做马。小男孩的声音带着哭腔，听得让人心碎。张强却冷冷地回了一句：没吃的就等死，老东西活着也是浪费空气和水。你要是想喝水，把你奶奶扔出去，省得传染瘟疫，我就赏你一口。这触碰了我的底线，你可以坏，可以自私，但不能泯灭人性。我放下了手里的冰可乐，拿起了数位板。画家助手，加载气象模拟插件。好的，插件已加载。请注意，大范围改变气象需要消耗大量精神力，请谨慎操作。不需要大范围。我在小区的平面图上用笔圈出了2个小小的点，一个是小男孩所在的楼层，另一个是我自己家。给我选中这2个区域。然后我在笔刷库里翻找了一会儿，选中了雷阵雨笔刷，调整为暴雨模式，并且在属性栏里添加了净化和甘霖词条。点击执行，下一秒，原本万里无云、毒辣辣的酷热天空中，2朵乌云诡异的凭空出现，精准的悬停在2栋楼的上方。轰隆隆，雷声滚滚，紧接着清凉干净的雨水倾盆下，群里的人看傻了。下雨了？我看错了吗？不对，只有那2栋楼下雨了，其他的楼还在晒太阳。那是马小亮住的楼，还有那个小男孩家。天啊，这是什么神器？定点降雨。小男孩激动地发语音：谢谢姐姐，我有水了，奶奶有救了，这水是甜的，真的是甜的。我站在阳台上，任由那些画出来的雨水打湿我的手心，虽然是异能产物，但触感和真的一模一样。我看了一眼不远处的6栋，张强正带着人站在天台上，看着自己手里那池浑浊的、散发着异味的蓄水池，再看看小男孩家窗户接到的清澈雨水，脸都绿了。操，怎么回事？凭什么他们有雨？张强在天台上无能狂怒，指着天大骂。我还没完，我又新建了一个图层，这次选中的是张强的6栋天台，特别是那个蓄水池的位置。笔刷、酸雨、浓度、微量。既然你喜欢水，那就让你爽个够。我轻轻一划，6栋上方也飘来一朵云，但颜色是惨绿色的。哗啦，绿色的雨水落下。这雨水怎么烫人？我的皮好痛，像火烧一样。水泵，老大，水泵冒烟了。张强那引以为傲的抽水泵，在酸雨的冲刷下彻底报废，那一池子辛辛苦苦抽上来的水，也瞬间变成了剧毒的绿汤。群里爆发出一阵幸灾乐祸的狂欢。报应，这就是报应。王大强、马小亮牛逼，这是呼风唤雨啊！他是龙王转世吧？陈柳活该，让你垄断水。郝札在群里疯狂艾特我，像抓住了救命稻草。小亮，我知道是你，你能控制天气对不对？求求你，给我也下一场雨吧，我真的要渴死了。我和朵朵都快干成木乃伊了。茶朵朵也跟着发语音，声音虚弱。小亮姐，以前都是我不对，我不该抢你的东西，你给我点水吧，我给你当牛做马。我看着屏幕冷冷一笑，回复道：不好意思，我的素描纸没墨了。然后我发了一张照片，我正坐在恒温的客厅里，面前摆着一整排不同口味的哈根达斯。第一阶段的交锋完胜，但我也知道漏了这一手呼风唤雨，虽然震慑了宵小，但也会引来更深处的贪婪目光。出于谨慎，我重新调出了群成员列表，想看看还有哪些潜在的威胁。就在这时，一个一直被我忽略的 ID 映入了眼帘，无人信。这个账号从未发过言，头像也是一片死寂的黑色，毫无存在感。然而就在张强的水泵被毁后不久，我眼睁睁地看着无人信的头像微微闪动了一下，紧接着那个原本属于张强的水泵标签消失了，而在无人信的个人签名里多了一行令人毛骨悚然的小字：已回收废弃资源，水泵损毁。一股寒意爬上我的脊背，看来这个小区里藏着的怪物不止我一个。张强死得很惨，但也很诡异。那天晚上6栋传来了一声惨叫，随后便再无声息。第二天一早，有人发现张强的尸体挂在天台的栏杆上，但他身上的异能波动消失了，就像是被什么东西硬生生抽走了一样。群里没人敢讨论这件事，大家都默契地选择了沉默，只有那个无人信的头像依旧像幽灵一样挂在列表的最底层。我没有过多关注张强的死，因为更大的危机已经敲响了门铃。极热持续了1周后，气温终于稳定在了45度左右。然而随着洪水的彻底退去和高温的烘烤，一种新的生态正在这片废土上野蛮生长。首先是植物，原本小区绿化带里那些枯死的植物在一夜之间复活了，它们不再是翠绿色，而是呈现出一种诡异的紫红色，边缘长满了锯齿。其次是那些在水里泡了1周的丧尸，它们没有烂完，反而进化了。那天中午，我正坐在客厅里用数位板画我的午餐，一份惠灵顿牛排配黑松露蘑菇汤，突然楼下传来了一阵刺耳的电钻声，声音就在我家楼下，听起来像是在钻防盗门。我调出监控，只见我家楼下那一户的门口站着一个身材佝偻的人，他穿着破烂的蓝色工装，手里拿着一把还在转动的冲击钻。那是我的邻居老王，但他现在的样子显然已经不是人了。他的皮肤呈现出一种灰败的青紫色，那把冲击钻似乎已经和他的手臂长在了一起，成为了他身体的一部分。这是一只觉醒了生前异能的丧尸装修工。防盗门被钻开了一个大洞，老王像发狂的野兽一样冲了进去。紧接着屋里传来了女人凄厉的惨叫声和咀嚼声。我皱了皱眉，放下了手里的刀叉，看来普通的防盗门已经拦不住他们了。我打开群消息，里面已经乱成了一锅粥。救命！有个送外卖的丧尸跑得太快了，我刚开门扔垃圾就被他冲进来了。我家窗户，那该死的爬山虎把我家窗户挤碎了，他在吸我的血。那个拿电钻的丧尸正在往楼上走，
谁来阻止他？恐慌像病毒一样蔓延。进化后的丧尸不仅保留了生前的职业技能，甚至强化成了某种杀戮本能。外卖员变成了极速者，装修工变成了破门手，甚至还有生前是健身教练的丧尸，力量大的能徒手掰弯铁栏杆。而好札和茶朵朵此刻正缩在5楼的楼道里，瑟瑟发抖。他们真的很命大，或者说祸害1000年。洪水没淹死他们，极热没渴死他们。现在面对进化丧尸，他们依然苟延残喘。沉重的脚步声正在逼近顶楼，那个装修工老王显然闻到了我这里诱人的牛排香味，或者说活人的气息。电钻声在我的防盗门外响起，火花四溅。虽然我的门经过了数位板的强化，但在这种持续不断的物理攻击下，耐久度也在缓慢下降。想进来做客？我拿起数位板，那就陪你玩个游戏吧。画家助手，开启实景绘画模式。收到，已抓取楼道监控画面作为画布底图。请开始您的创作。原本的空白画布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楼道实时的监控画面。只不过现在我可以直接在这个画面图层上进行涂抹和添加素材。我打开侧边栏的自定义素材库，里面存着我这几天闲着无聊画好的各种植物插图。既然对手是丧尸，那构图上怎么能少得了经典款呢？我选中了门口走廊的位置，用压杆笔从素材库里拖拽出一个图层。豌豆射手魔改版放置。只见走廊的地砖突然裂开，一株半米高的绿色植物破土而出，它长着一个硕大的圆形脑袋。嘴巴像炮筒，眼神呆滞却充满杀气。那个正在钻门的装修工老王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被3颗拳头大小的绿色豌豆狠狠地砸在脸上。老王的安全帽被打飞，脸上瞬间多了几个青紫的凹坑。他怒吼一声，举起电钻就要冲过来。哎呦，脾气还挺大。我再次挥笔，坚果墙放置。3颗巨大的长着呆萌大眼睛的坚果凭空出现，死死地堵住了走廊的去路。老王的电钻对在坚果墙上，除了溅起一串火花，连个印子都没留下。只有防御多没意思，得加点输出。我在坚果墙的后面画了一株寒冰射手，蓝色的豌豆射出，打在老王身上，瞬间化作一层冰霜。他的动作肉眼可见的慢了下来，原本疯狂转动的电钻也变得卡顿。最后来个大的，我在老王的脚下画了一个土豆地雷，红灯闪烁。老王终于意识到不对劲，想要后退，但被寒冰减速的他根本动弹不得。一声巨响，整个楼道都震了震。 Game over。我吹了吹笔尖并不存在的硝烟，满意的点了点头。然而随着夜幕降临，更多的丧尸开始向顶楼聚集。监控里，楼下的街道上密密麻麻全是丧尸，其中不乏那种速度极快的外卖员，他们踩着空调外机，像壁虎一样向楼上攀爬。还有那些诡异的紫红色爬山虎，正在疯狂敲打我的防盗窗。看来得动真格的了。我喝了一口冰咖啡，精神力高度集中。画家助手，新建图层，疯狂花园。我在整栋楼的外墙上快速勾勒出几株奇形怪状的植物轮廓。出来吧，我的小可爱们。笔尖落下。1只、2只、3只，几十株巨大的紫色的大嘴食人花从虚空中生长出来，它们扎根在阳台栏杆、走廊扶手上，张着满是獠牙的血盆大口，对着那些试图爬上来的丧尸流着粘稠的口水。开饭了！食人花们猛地探出头，那紫色的根茎像弹簧一样伸缩自如。这是一场单方面的自助餐。那些速度极快的外卖员丧尸刚爬上来还没站稳，就被食人花一口吞了半个身子，而那些试图破窗的爬山虎藤蔓则遇到了天敌。我在窗台的豌豆射手前面绘制了几个火炬树桩，带着烈焰的豌豆火球砸在窗外的藤蔓上，瞬间引发了剧烈的燃烧。变异爬山虎疯狂退缩，但很快就被烧成了灰烬。这一夜，我的别墅变成了真正的植物大战僵尸现场，火光、咀嚼声，还有植物们兴奋的嘶吼声此起彼伏。而在楼下的幸存者们全都缩在被窝里瑟瑟发抖，听着楼上这诡异的动静，连大气都不敢出。除了好札和茶朵朵，他们被困在5楼的楼道里，楼道被我的植物堵住了上不去，楼下全是丧尸又下不来。渣哥，我不行了。那些藤蔓在动。茶朵朵惊恐的尖叫，一根漏网的藤蔓从窗户缝里钻了进来，悄无声息地缠住了茶朵朵的脚踝，藤蔓上的尖刺瞬间刺入皮肤，开始吸血。啊！救命！渣哥救我！好札吓得脸都白了，但他手里只有一根断掉的拖把棍，他挥舞着棍子想去打藤蔓，却发现那藤蔓像是有意识一样，猛地一甩，直接抽在他脸上，抽出一条血痕。妈的，是个什么怪物？好札捂着脸惨叫，眼看茶朵朵就要被拖向窗户，变成植物的养料。我看着监控，犹豫了1秒，让他们现在就死？不，太便宜他们了，而且我还需要他们把无人信引出来。于是我动了动手指，选中工具栏里的大嘴食人花，直接在他们窗台的位置点了一下，粘贴。5楼窗台的水泥缝里瞬间崩裂，一株巨大的紫色食人花凭空长了出来。它没有理会茶朵朵的尖叫，而是猛地伸长脖子，一口咬断了那根缠人的藤蔓。藤蔓断裂，喷出一股绿色的汁液。茶朵朵死里逃生，瘫软在地上大哭。完成任务后，我点击撤销，食人花化作紫色的光点消散在空气中，只留下吓破胆的2人抱在一起瑟瑟发抖。是马小亮，肯定是他。好札颤抖着说，他不仅能画吃的，还能画这种怪物，他是魔鬼。我们要逃，渣哥，我们要逃！茶朵朵哭喊着，这栋楼不能待了，他会杀了我们的。可是能去哪？外面全是丧尸。就在这时，好札的手机突然亮了一下，在那个死一般沉寂的群里，那个灰色的头像无人信突然发来了一条私信，不是发给所有人，而是发给了好札。无人信，想活命吗？我知道你们恨马小亮，来石洞找我。我
我有办法让那个魔女跪在你们脚下。郝札的眼睛猛地亮了起来，那是溺水之人抓住最后一根稻草的疯狂。朵朵，我们有救了！他死死盯着手机屏幕，脸上露出一种扭曲的笑容。有人能治得了那个贱人。我看着监控里郝札那副狰狞的嘴脸，轻轻抿了一口咖啡。很好，鱼儿咬钩了。这一夜的战斗直到黎明才结束。当第一缕阳光洒在我的阳台上时，楼下的丧尸尸体已经堆成了小山。我的植物大军们大多也到了极限，但我并不心疼，只要有数位板，这些都是可再生资源。我点击清空图层，那些伤痕累累的植物瞬间化作点点绿色的像素光斑，消失在空气中，仿佛昨夜的激战只是一场幻觉。但我并没有放松警惕，因为我知道真正的威胁并不是这些没脑子的丧尸，而是人心。无人性终于出手了，他没有直接攻击我，而是选择了招安郝札和茶朵朵，这意味着他开始布局了。我调出小区的平面图，将目光投向了石洞，那里一片漆黑，看不出任何异常。但我拿起压杆笔，在数位板上开启了线稿透视模式，在一片清爽的线稿中，石洞的位置果不其然呈现出一种诡异的杂乱无章的黑色团块。画家助手用属性吸管提取石洞的异常数据，提取中，警告，检测到高等级规则类图层属性，属性推测强制契约或所有权篡改，危险等级 S 级。S 级，我的瞳孔微微收缩，看来这个无人信手里的东西比我想象的还要棘手。如果说我的异能是创造，那他的异能就是掠夺。郝札、茶朵朵，希望你们能在那位新主子面前表现得好一点。我放下数位板，站起身，伸了个懒腰，毕竟这是你们人生中最后一场戏了。我走到画室，面对着那张巨大的空白画布。接下来我要画的东西不再是简单的植物了，我要画一个局，一个能把贪婪的掠夺者一起埋葬的死局。那一夜之后，郝札和茶朵朵消失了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小区里弥漫着一种诡异的死寂，丧尸似乎变少了，或者说他们都在避开这片区域。直到第3天傍晚，群里突然弹出了一条消息，发现人是一个陌生的头像，昵称叫秩序官。秩序官，各位业主晚上好，我是石洞的代表。鉴于目前小区环境恶劣，为了大家的生存，我们成立了新世界互助会。我们将提供安全的避难所和食物，但前提是各位需要上交所有的异能物品和物资，统一由我们会长分配。紧接着是一张照片，照片里是一张长桌，桌上摆满了各种罐头、大米，甚至还有新鲜的蔬菜。而在桌子后面坐着一个穿着黑色西装的中年男人，他的脸被阴影挡住了一半，手里把玩着一枚鲜红的公章。在他身后站着2排手持自制武器的壮汉，而在这些打手的最前面赫然站着2个人。郝札穿着一身不合身的保安制服，手里拿着一根电棍，脸上挂着狐假虎威的笑容。茶朵朵穿着一件露骨的红色吊带裙，正依偎在那个黑西装男人的腿边，像只温顺的宠物猫。群里瞬间炸了，凭什么上交？这是我们要饭要来的。你们这是抢劫，还有王法吗？那个郝札和茶朵朵怎么在那？这对狗男女。秩序官没有回复，只是发了一个微笑的表情。然后那个一直潜水的无人信终于说话了，这不是请求，是通知，不配合的人后果自负。随着这条消息发出的还有一段视频，视频的背景是小区的地下车库，一个拒绝上交物资的邻居正被几个壮汉按在地上。无人信走到他面前，手里的公章轻轻盖在了那个邻居的脑门上。他一声脆响，下一秒那个邻居的眼神变得空洞，像个木偶一样站起来，恭敬地对着无人信鞠了一躬。主人有什么吩咐？而那把大锤也自动飞到了无人信的手里。群里死一般的寂静，所有人都看懂了，这个男人的异能是奴役，只要被盖了章，无论是人还是物，都会变成他的所有物。我坐在别墅的沙发上，看着这段视频，手指轻轻敲击着数位板的边缘。强制契约，所有权篡改果然是规则类的异能。这异能确实霸道，但凡事都有代价。我看得很清楚，每盖一次章，那枚公章上的红光就会暗淡1分，而那个男人的脸色也会苍白1分。看来是有冷却时间或者消耗生命力的。我并不急着出手，因为我知道他的下一个目标肯定不是我这个画画的，而是群里那个一直高调炫富的傻子，那个晒过房产证、住着豪宅、吃着帝王蟹的富豪。果不其然，第2天，郝札在群里艾特了那个富豪。听说你家物资很多啊，我们会长很欣赏你，想请你来石洞喝茶，顺便谈谈合作。滚！老子有房产证护体，谁也别想进来。你们那点破异能，连我家的门都摸不到。李富贵很自信，他的异能确实强，只要他在房子里，房子就是绝对防御，连那只被电交的小鸟就是证明。但他低估了人性的恶毒，也低估了无人信的手段。郝札没有生气，反而发了个语音，语气里满是嘲讽。李富贵，别这么大火气嘛，我们不去你家，但你总得吃饭吧？听说你家断电好几天了，那些海鲜都臭了吧？我们这有发电机，还有新鲜的蔬菜，不想换点？李富贵沉默了。确实，他的豪宅虽然防御无敌，但并没有像我这样画出来的恒温系统和无限物资。极热天气下，豪宅变成了烤箱，那些囤积的海鲜早就变成了生化武器。茶朵朵也发了语音，声音嗲得让人起鸡皮疙瘩。李哥哥，你就开门见见我们嘛，我们只是想送点冰块给你，大家都是邻居，互相帮助嘛。你看，我和札哥就在你家门口，手里真的只有冰块。监控里，郝札和茶朵朵果然站在李富贵的别墅门口，他们手里提着一个保温箱，看起来人畜无害。而在他们身后的灌木丛里，藏着10几个拿着武器的壮汉，以及那个阴沉的无人信。李富贵动摇了，他在群里问：真的只换冰块，不许进来？放心，
我们就在门外站着，你把门开条缝就行。我们怕死，不敢惹你的房产证。我看着这一幕，摇了摇头。蠢货！我拿起数位板，想给李富贵发个私信提醒一下，但手指悬在半空，又停住了。在这个末世，蠢和贪本身就是死罪，我救得了他一次，救不了他一世。而且，如果不让吴仁信露出獠牙，群里的其他人怎么会知道绝望？我放下了笔，选择了冷眼旁观。李富贵的门开了一条缝，就在那一瞬间，变故突生。原本一脸谄媚的郝札突然狞笑一声，从保温箱里掏出的不是冰块，而是一个扩音喇叭。动手！藏在暗处的吴仁信并没有冲上去，而是站在远处，对着那条门缝举起了手里的公章，但他没有盖章，而是做了一个奇怪的动作，他把公章对准了虚空，狠狠地盖了下去。与此同时，李富贵的别墅周围突然浮现出一层淡红色的光幕，那是李富贵的房产证防御罩。但下一秒，那个光幕上出现了一个巨大的红色印记，拆迁。什么？李富贵惊恐的声音从门缝里传出来：我的防御失效了。原来吴仁信的异能不仅能奴役人，还能给物品打上负面标签。冲进去！郝札一声令下，10几个壮汉如狼似虎地撞开了大门。啊！别过来，我有钱，我给你们钱！救命！杀人了！惨叫声持续了不到1分钟就戛然而止。很快，群里发了一张新照片，李富贵像条死狗一样被扔在别墅的客厅里，满脸是血，而吴仁信正坐在李富贵那张价值连城的真皮沙发上，手里拿着李富贵的房产证。他把公章盖在了房产证上，房产证上的名字变成了吴仁信。从现在起，这栋房子归我了。吴仁信在群里发了条语音，还有谁想试试？群里彻底炸了，恐惧达到了顶点，连最强的防御都被攻破了，还有谁能挡得住他？郝札得意洋洋地在群里叫嚣：看到没？这就是跟会长作对的下场。识相的赶紧把物资送过来，特别是某些自以为是的女人。他没点名，但所有人都知道他在说我。茶朵朵更是直接艾特我：小亮姐，看到了吗？李富贵那么厉害，都跪了，你那几张破纸画出来的东西能顶什么用？赶紧把你的别墅大门打开，迎接会长。说不定会长看你长得漂亮，还能赏你口饭吃。我看着屏幕，嘴角勾起一抹冷笑。终于轮到我了吗？我没有回复，而是默默地拿起了数位板。画家助手分析刚才的战斗数据。分析完毕。目标异能公章具有2个形态：一、奴役契约针对生物；二、规则复写针对物品，如拆迁。弱点：发动规则复写时需要消耗极大的精神力，且距离不能超过50米。刚才那一击后，目标的生命体征下降了30%。很好。我点了点头，既然知道了底牌，那就不用客气了。郝札、茶朵朵还有那个吴仁信，你们不是想来我家吗？那就来吧。我在群里发了一条消息，语气平淡的像是在讨论晚饭吃什么。想要我的房子？行啊，不过我家有点乱，刚才换了几个新朋友，还没来得及收拾，你们如果不介意，就自己进来拿吧。说完，我直接远程解除了别墅大门的电子锁，咔嗒，沉重的防盗门缓缓打开，露出了里面黑洞洞的走廊。这一举动把所有人都整不会了。他疯了，这就投降了？肯定是怕了，连李富贵都死了，他一个画画的能怎么办？哎，可惜了，那么漂亮的房子。郝札和茶朵朵也愣住了，他们没想到我这么识时务。会长，这女人肯定有诈。郝札虽然嘴上叫嚣，但心里还是有点虚，毕竟他见过我画的植物。吴仁信眯着眼睛看着监控里那扇敞开的大门，他刚刚消耗了大量精神力，脸色苍白，但他对自己异能的自信压倒了谨慎。怕什么？他的异能只是画画，画出来的东西再强也是假的，只要我给他的画盖个章，那些东西就全是我的了。吴仁信站起身，整理了一下西装，走去收房。10分钟后，吴仁信带着郝札、茶朵朵以及20多个全副武装的打手，浩浩荡荡地来到了我的楼下。他们没有直接冲上来，而是先派了一支5人的先遣小队去探探路。吴仁信命令道。5个壮汉小心翼翼地走进了楼道，楼道里静悄悄的，连个丧尸的影子都没有。他们一路畅通无阻地来到了顶楼。我的大门敞开着，里面漆黑一片，只有客厅深处亮着一盏昏黄的落地灯。没人。领头的壮汉嘀咕了一句，迈步走了进去。就在他脚踏进客厅地毯的那一瞬间，一阵阴森的笑声突然在空荡荡的房间里回荡。谁？壮汉吓了一跳，举起手里的砍刀。突然，客厅中央的空气开始扭曲，一个穿着红裙子的小女孩凭空浮现。她背对着众人，手里抱着一个破旧的洋娃娃，正在一下一下地梳着头发。这是什么？壮汉们头皮发麻。小女孩缓缓转过头，那是一张没有五官的脸，原本应该是眼睛和嘴巴的地方，只有3个黑漆漆的血洞。啊，鬼啊！胆子小的当场就尿了裤子，但更恐怖的还在后面。随着小女孩的转身，原本温馨的客厅墙壁开始渗血，天花板上垂下无数条黑色的长发，像蛇一样缠向众人的脖子。地板裂开，无数只苍白的手从地缝里伸出来，抓住了他们的脚踝。救命！救命啊！这房子闹鬼，快跑！5个壮汉吓得屁滚尿流，连滚带爬的冲出了大门，连手里的武器都扔了。他们在楼道里连滚带爬，嘴里喊着有鬼有女鬼。楼下的吴仁信等人看着这几个疯了一样的手下，脸色难看至极。废物！什么鬼？那是幻术！吴仁信怒骂道。他虽然这么说，但心里也直打鼓，因为刚才那一幕实在太逼真了，连他在楼下都能感觉到那股阴冷的怨气。这当然是假的，这是我专门为他们准备的开胃菜，素材来源我珍藏多年的恐怖片图库。我坐在2楼的监控室里，看着楼下吴仁信那张阴晴不定的脸，咬了一口手里的巧克力甜筒。这才哪到哪儿啊？真正的好朋友还没出来呢。
吴仁信显然被激怒了，他在这么多人面前丢了面子，必须找回来。所有人听令，那是假的，谁敢后退我就给谁盖章。他举起手里的公章，红光闪烁，手下们一听要被盖章变成傀儡，顿时比起鬼更怕人，只能硬着头皮再次集结。好闸、茶朵朵，你们两个带路。吴仁信一脚把好闸踹了出来。啊，会长，我不行啊！好闸吓得腿都软了。不去，现在就死！吴仁信冷冷地说。好闸没办法，只能拉着同样发抖的茶朵朵，战战兢兢地走在最前面。小亮姐，我们也是被逼的。茶朵朵一边走一边哭喊：“你别吓我们了！”我看着他们一步步走进我的陷阱，手指在数位板上轻轻滑动，切换到了实体图层。既然不喜欢看鬼片，那就来点实打实的动作片吧。我在画布上选中了客厅的沙发区域，笔刷切换，生物具象化，素材加载，异形成年体。在这个特殊的日子里，送给你们一份来自外太空的礼物。我点击生成，客厅里那个红衣女鬼的影像缓缓消散，取而代之的是一声低沉粘稠的嘶吼声。黑暗中，一个巨大的黑色身影缓缓站了起来。好闸和茶朵朵刚走到门口，正好和这只怪物来了个脸对脸。这一刻，空气仿佛凝固了。好闸张大了嘴巴，连尖叫声都卡在了喉咙里。茶朵朵直接白眼一翻，吓晕了过去。而楼下的吴仁信看着好闸身上带着摄像头传回来的画面，手里的公章差点掉在地上。这也是画出来的。他终于意识到自己惹到了一个什么样的存在，但我并没有让异形立刻攻击，通过别墅的广播系统说道：“欢迎光临寒舍吴会长，既然来了，就别在楼下站着了，上来玩玩，赢了房子归你，输了命归我。”吴仁信的脸色从苍白变成了铁青，他看着那个在大厅里踱步的黑色怪物，又看了看身后那群已经吓破胆的手下。退？不可能，现在退了，他在小区里建立的威信就全完了，而且那个女人的异能太强了，如果今天不除掉她，以后死的就是自己。富贵险中求。吴仁信咬了咬牙，眼中闪过一丝疯狂。所有人，那是生物，只要是生物就能被奴役。他大吼道：“那是他画出来的召唤兽，只要我给那个怪物盖上章，他就是我的了。冲上去，掩护我，只要让我碰到他一下。”不得不说，吴仁信是个赌徒，而且是个聪明的赌徒。他一眼就看穿了关键，只要奴役了我的召唤物，我就成了光杆司令。可惜他不知道的是，我画出来的东西虽然有实体，但本质上是数据。你想给数据盖章，那你得先问问我的锁定图层同不同意。冲啊！而我只是默默地给异形加了个狂暴 buff， 然后又在2楼的楼梯口捕画了一株加特林豌豆射手。来吧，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。无数颗燃烧的豌豆如同火雨般倾泻而下，吴仁信的手下还没冲进客厅，就被打得鬼哭狼嚎，抱头鼠窜。吴仁信眼看手下溃败，终于急了，他趁着混乱，猛地冲向异形，手里的公章狠狠地盖在了异形身上。给我臣服，强制契约。然而预想中的红光没有出现，我的数位板上弹出了一个冰冷的提示框：错误，目标图层已锁定，无法修改属性。什么？吴仁信看着手里毫无反应的公章，彻底傻眼了。这不可能，为什么盖不上章？异形猛地张开大嘴，一口咬断了吴仁信手里的公章，连带着他半个手臂都吞了进去。惨叫声中，吴仁信痛晕了过去。剩下的打手见状，哪还敢停留，纷纷丢盔弃甲，连滚带爬的逃出了别墅。客厅里只剩下瑟瑟发抖的好闸和茶朵朵。渣哥，这里阴森森的，有点可怕。茶朵朵看着满地的狼藉和那只还在咀嚼手臂的异形，吓得腿都软了。马小亮人呢？他躲哪去了？谁喊我？其实我一直都在他们旁边看着，正坐在客厅的沙发上喝着可乐。之所以他们看不见，是因为我启动了绘图软件里的图层不可见功能，将自己所在的图层旁边的那只小眼睛图标点掉了。所以在他们眼里，我就是空气。我重新点亮了小眼睛图标，唰的一下，我凭空出现在沙发上。他们两个被这突如其来的大变活人吓得魂飞魄散，尖叫着就要往门口跑。来都来了，急着走干嘛？我拿起压杆笔，切换到套索工具。我在数位板的屏幕上对着他们两个人的身影画了一个圈，显区已建立。现实中，一道虚线光圈瞬间锁住了好闸和茶朵朵。他们惊恐地发现自己的身体竟然动不了了，就像是被定格在画纸上的人物一样。马小亮，你对我们做了什么？快把我们放开！我是你前男友啊，你不能这么对我。小亮姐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求求你放过我。我无视了他们的求饶，手指在屏幕上轻点，剪切。客厅里的好闸和茶朵朵瞬间消失了，不是跑了，而是物理意义上的消失，连一根头发丝都没剩下。而在我的数位板剪贴板里，多了2个惊恐的小人素材。别急，马上带你们去一个好玩的地方。我打开了文件夹里一个名为废弃草稿恐怖游乐园的文件，选中的2个小人素材粘贴。屏幕上好闸和茶朵朵的身影出现在了那个恐怖的2次元画稿里，他们变成了扁平的纸片人，正站在那个电锯小丑的身后，脸上写满了绝望。从现在起，他们将永远被困在这个只有惊悚和逃亡的2次元空间里，在这个无限循环的噩梦中体验真正的刺激。处理完这2个垃圾，我合上了那个恐怖图层。然而外面的世界并没有因为恶人的消失而变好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丧尸异能升级学会了不断复制，街上甚至开始出现一种会释放毒气的紫色孢子植物，整个城市正在变成不适合人类生存的废土。看来这地方也待不久了。我环顾了一圈这个曾经温馨的别墅，叹了口气。不过没关系，我有更好的去处。我新建了一个画布，从云端素材库里导入了一个名为新乐谷的场景包。蓝天、
白云、潺潺的小溪、肥沃的黑土地，还有一间冒着炊烟的温馨小木屋。我拿起压杆笔，给自己画了一身舒适的农场主背带裤和草帽，然后我点击了工具栏最下方那个一直没用过的金色按钮，进入场景。一道柔和的白光闪过，当我再次睁开眼时，鼻尖传来了泥土和青草的芬芳。我站在一片金色的麦田边，手里拿着刚画出来的水壶。远处，几只肥嘟嘟的小鸡正在草地上啄食，没有丧尸，没有极寒极热，也没有人性的险恶。我伸了个懒腰，在这个我自己创造的世外桃源里，开始了种菜、养鸡、撸猫的惬意生活。至于外面的末世，等哪天我心情好了，或者这片麦子收割完了，再画个出口出去看看吧。